弟兄姊妹平安，弟兄姊妹平安。让我们一起横跨时空祷告一百天，让我们一起横跨时空祷告一百日。第三届，第三届，不可妄称耶和华你神的名，因为妄称耶和华名的，耶和华必不以他为无罪。不可妄称耶和华你神的名，因为妄称耶和华名的，耶和华必不与他为无罪。新版十诫，我要相信神的名，进入支取他。新版十诫，我要相信神的名，进入支取他。祷告重点，祷告重点，要常常宣告神的名，要常常宣告神的名。神啊，你是耶和华以勒。神啊，你是耶和华以勒。你是我的供应。你是我的供应。神啊，你是耶和华尼西。神啊，你是耶和华尼西。我得胜的旌旗。我得胜的旌旗。神啊，耶和华你是沙龙。耶和华神，你是沙龙。你是我的平安。你是我的平安。神啊，当我宣告你的名的时候。神啊，当我宣告你名字的时候。我亦都是宣告你的作为在我的生命当中，同时也是宣告你的作为在我生命里。神啊，每当我宣告你的名的时候，神啊，每当我宣告你名字的时候，神啊，我就再一次的让你在我的生命里面作工。神啊，就再一次让你在我生命里作工。神啊，求你帮助我。神啊，求你帮助我，帮助我的口我的心都常常纪念你的名，帮助我的口我的心都常常纪念你的名，常常在我的生命里面宣告你的名，常常在我生命里面宣告你的名，让你更多的在我的生命里面，让你更多在我生命里面。神啊，多谢你，赞美你。神，谢谢你，赞美你。神啊，我们为我们的下一代来到祷告。神啊，我们为下一代来祷告。主啊，我多谢你。神啊，谢谢你。多谢你愿意成为我孩子的神。谢谢你愿意成为我孩子的神。神啊，我的孩子有你在他们的生命的里面。神啊，我的孩子有你在他们生命里。真的好得无比。真的好得无比，因为你是伟大的神，因为你是伟大的神，并且你的名字大有能力，并且你的名字大有能力。主，我将我的下一代交在你的手中。主，我把下一代的孩子交在你手中。主，你保守他的口。主，你保守他们的口，特别将他们的口分别为圣归给你，特别把他们的口分别为圣归给你。当他们生命遇见各样的艰难需要的时候，当他们的生命遇见各样的艰难的时候，真是懂得宣告你名字的大能，他们要懂得宣告你名字的大能，以致呢，我们的孩子，我们的孩子，他们能够活出一个不一样的生命，他们能够活出不一样的生命。人看见他们的时候，人看见他们的时候，真是要惊叹他们真是如有神助，要惊叹他们真的如有神助。主啊，让他们的心，主啊，让他们的心真是常常宣告神的名，常常宣告神的名，并且活出神名字的大能，并且活出神名字的大能，让你得荣耀，让你得荣耀。亲爱的主耶稣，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为到列国来到你的面前去祷告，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为列国祷告。主啊，地上一切的成就，主啊，地上一切的成就，创作，创作，艺术，艺术，电影，电影，经济，经济，人都将功劳归给人，人都将功劳归给人，焦点指向人，焦点指向人，高举人，高举人。主啊，求你赦免。主啊，求你赦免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哋。主啊，求你帮助我们。你让列国、列邦、万民，你让列国、列邦、万民心中要常常称颂你嘅名，心中要常常称颂你的名，口中常常宣讲你嘅名，口中常常宣告你的名。甚愿，甚愿每一个嘅新闻报告，每一个新闻报道，都高举你的名字，都高举你的名字，传扬你的名字，传扬你的名字，亦都为到国家的元首，
也为国家的元首，他们的口中，他们口中要常常称颂你，要常常称颂你，他们要用你的名字，他们要用你的名字来到管理大地，来管理大地。多谢耶稣，谢谢耶稣。祷告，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是你的名是最宝贵，是你的名是最真实，是你的名大有能力，就让我更多真认识你名，是你的名
Thank you.